500公尺处向右转。向右转，然后向右转。往西，然后向右转。往西，然后向右转。你已重新连上网路，预计到达时间也已更新。向右转，然后向右转。向右转，向右转。在500公尺处继续直行。继续直行。
怎么现在？嗯？始接触 R 点 Online 时，我有点担心该如何游玩。他们明年要启动一个新的工作，他们要探测太阳的能量。哈喽，大家好，我是乐哥，咱们今天来讲物理学上最不可思议的一个实验——双缝干涉实验。这个实验本身非常简单，但结果非常的诡异。对这个结果的解释如果不同的话，可能会推导出很多不可思议的结论。比如说，意识可以决定客观事实。当时这样讲的吗？当时的物理课上没这么讲过。高中老师啊，把它限定在这玻璃二铁性，而且在高中的物理实验室。当时要是这样讲，对你印象非常深刻。对，他要这么想，你可能就听饿了，是吧？还有比如说，就未来可以改变过去啊，还有呢，就是可以证明平行宇宙的存在的。那这些是谁讲的？这些我今天准备讲。其实最不可思议的就是这个实验，它不是个思想实验。其实，在物理学上有很多不可思议的实验，大部分都是思想实验，就在脑子里想的，就类似一些悖论一些，是吧？啊，我回去把我的爷爷干掉了之后，我还在不在之类的啊。这种不可思议的事情是有很多的，但这个它不是个思想实验，是现实存在的，看得见摸得着的，有结果的。而且这个实验结果已经经过了半个世纪以上，世界最顶尖的物理学家的验证，就是实验结果本身是没有问题的。但是为什么就是这样一个结果呢？以至于啊，物理学实在没有办法解释，于是创立了一个量子力学来描述它，还不是解释它，解释不了。那么接下来呢，就给大家介绍一下这个实验的内容啊。这个实验的内容呢，非常的简单啊，也不需要什么物理知识，只要你看过我们上一期关于光的介绍那个影片就可以了。就说在300年前开始啊，人们就开始争论光究竟是波还是粒子。最初牛顿说它是粒子，因为这个东西直线传播，而且能反射，明显就像粒子。向左转上匝道。1801年的时候，英国著名科学家医生托马斯杨在一块不透明板上挖了2个槽，用一束光呢去照射这个板子，看这个板子在墙上打出来的影子，就用这个实验证明了光其实是波，不是粒子。正常情况下，光是粒子的话，它照射到2个缝隙里，在墙上应该打出2个缝的光板。但实验证明，光打到这2个缝隙上之后呢，在墙上会映射出来明暗交替的纹路，这种纹路叫干涉条纹，是波独有的特征。而粒子不会有这种特性啊，它不会干涉。这种干涉条纹其实用水波最容易解释啊，就说如果你在水面上投一个石头，它就会产生一圈一圈的水波嘛。当这个水波通过2个缝隙的时候，就会衍生出2个水波，而这2个水波呢又发生干涉，就会出现波峰和波峰交叠的地方呢，就会波峰更高，而波峰和波谷交叠的地方呢，可能就变平了，于是它就会在后面的路上产生干涉条纹。那么由于这个实验充分证明了光是一种波，对物理学的贡献非常的大，所以这个双缝干涉实验呢是以托马斯杨命名的。全称叫做杨氏双缝干涉实验。其实这个实验大家自己在家里就可以做，就是如果你用激光笔前面放一个透过丝，就相当于把一束光给它分成2束光。而我们正常理解的话，一束光照到一个透过丝上，它应该分成2束光，在墙上就会产生一个透过丝这么阴影才对嘛。事实上不会，它会在墙上产生明暗交替的纹路。就说明
骑士。立即下载放置七骑士。机场出没点5到1号，限速100，700公尺。美国著名的物理学家詹姆斯·麦克斯韦用方程式推导出光是一种电磁波，进一步证明了光是一种波，和所有的电磁波是一样的。后来又过了20多年啊，1887年的时候，德国著名的物理学家赫兹发现了光年效应。前方有测速照相，限速100公里。最终呢，是在1905年的时候，爱因斯坦解释了，说呢，光其实不是粒子，把光的最小单位呢定义为机场出没点以前讲了啊。5到1号，限速100，一超速是连续，它是一360公尺。所以看上去有粒子属性，但它又是一种光，而这一小段的就叫一个光。当然，光是这样一小段一小段的，这个事情是爱因斯坦想出来的，不是他真的看到，在当时也没有任何实验仪器能看到光。后来有
发射出一个光子啊，这个光子真的只通了一个缝隙，就是永远只有一个缝隙的报进器报进，它并没有通过两个缝隙。每次都是通过它一个缝隙。不一定，就算你瞄准这边这个缝隙，它有可能通过那个缝隙啊，但是它始终只有一个缝隙。靠右行下交流道，然后岔路处继续靠右。对，没错，他们就想，哎，这样糟了，通过一个缝隙，它怎么干涉呢？于是他们就不停的发，不停的发，不停的发，结果发现后面的幕上没有干涉条，出现的是两个缝隙的光斑，就说明啊，当我们开始想知道光子通过哪个缝隙的时候，它就不干涉了。如果你把这两个检测仪器拿走，你再去发射光子，它就开始干涉了，出现干涉条。如果你把检测装置安上的话，它立刻就变成了粒子性的光，照的起来就是两个光斑，而不是干涉条。那是检测装置的问题。怀疑是，就是怀疑这个检测装置可能对实验这个过程产生了干扰，于是后来就想各种各样的方法，想避免这种观测对于实验结果产生影响，甚至呢就想我用录像机给录下来，我不看，等录完了之后回来看录像，发现只要录像机你人不看，长时间观测它也不干涉，它永远不给你展示它是如何同时通过两个缝隙，你只要去看它一定只通过一个缝隙。这个检测仪器呢，不管是什么仪器都可以，不管是什么方式的观测都可以，只要你尝试观测它就是不稳；只要不尝试观测它就是不稳。让你永远看不到它不可属性的一面，也让你永远看不到一个光子是如何同时穿过两个缝隙的。也就是说，我们永远看不到我们想要看到它的那一面。这个结果出现之后呢，其实颠覆了科学的根基，就是我们的科学是基于实验的，而双缝干涉实验之前的所有物理实验，无论是否有人观测，实验结果是不会发生任何变化，就是不会因为你有人看着做实验和没有人看着做实验，它结果发生变化，这都不可能的。这也要保证我们的公式放在任何地方都可用嘛，对吧？但是这个光的实验就不是了，有人尝试去看它，它这个就是粒子；没有人去看它，它就变成了光。也就是说，光的属性呢，随着人的观测变化而变化啊，而我们的观测呢，是由我们的意识所决定的，所以呢，就造成了就是说这个客观现实呢，由我们的意识所决定。那如果我们的意识想让它有干涉，它为什么没有干涉呢？不是你想怎样了？目前看到的结果就是你观测它，它就是粒子；你不观测它，它就是光，没有其他的。前方有测速照相，限速100公里。前方有测速照相，限速100公里。后来做实验的啊。那么在唯物主义的观点当中，我们的意识和客观现实的存在是没有什么直接联系的。我们的意识也不可能影响到。比如说我活不活着，我有没有想法，这个宇宙该怎么运转？就地球上所有人都死光了，宇宙该怎么运转也怎么运转。但这个实验似乎就是不是这样的，就是说地球人都活着的时候呢，光是粒子的；地球人不活着的时候，那光就是不的，就是宇宙在发生变化。那么这个实验对普通人来说只是有点神奇啊，但是对于物理学家来说，大气就太难了，他们必须想办法证明这个现象是合理的，不然的话物理学就崩塌。于是美国著名的尼泊尔物理学家约翰惠勒呢，就尝试重新设计现象，想找到产生这种现象的原因呢。约翰惠勒呢是物理学界的一代宗师啊，他本身呢就是曼哈顿计划的负责人之一，也是美国最早的氢弹的主要设计者。我们以前讲的星际效应里面那个物理指导吉布斯曼呢，就是他的学生。他厉害的学生有很多，平行宇宙这个词就来自于他的学生。这个以后我们会有一遍介绍一下他，而且他有个单点特殊，就说这个宇宙其实只有一个电子，这个电子形成了所有宇宙万物，它同时存在在所有的地方。这个电子是你也是我，也是宇宙万物，它有这么一个讲究。跟意识一样，继续靠右。这个宇宙是一个意识，对，我也是。但是他说这里就是一个电子。好。汽车保险车险到期还在犹豫保哪家吗？别想了，车险搬来国泰，现在好礼，抽到你手软，更有价值万元的奖品等你带。这个东西就是一个电子。好，那么约翰惠勒是怎么改进这个实验的呢？其实他把这个实验改来是蛮复杂的，但是简单解释一下什么意思，就是他把这个光子的检测仪器放到这个双缝后面去了。原先放在前面的话，想知道它是怎么分成两个通过这个缝隙的嘛，他给放到后面去了。在300公尺处向左急转。事实已经确定了，我看你是一个还是两个。他放到后面之后，发现另一个极端不可思议的事情，就是一开始检测仪器没有开的时候，它的屏幕上显示的是干涉条纹没有问题，但是当发射一个电子通过双缝之后呢，
转。它已经通过了双缝，按理来说，它应该是同时通过了2条缝隙，并且干涉也已经发生了，这是已经确定的事实。但是当我们在这个确定事实被确认之前，打开检测仪器，它居然改变了已经确定的事实，从2个变成了1个，并且表现为只通过了1个缝隙。这就是著名的量子延迟选择实验。当然，这是我给大家简化过的啊，真实的实验比这复杂一些，有兴趣的观众呢可以自行研究一下。通过这个实验可以得到一个非常不合理的结论，就是未来可以改变过去，因为观测是后发生的，也就是未来发生的事情，而穿过缝隙呢是先发生的，也就是过去发生的事情。未来发生的事情居然可以改变它穿过缝隙的状态，这就改变了过去。其实换句话说，就是它能够提前预知未来，向左转。他知道未来有人要观测它，他就可以提前显示我干涉还是不干涉，都提前做好。对它唯一的好处就是我们永远观测不到它同时通过了2个缝隙，它可以掩盖住这个事实。我们永远只能看到1个光子通过了1个缝隙，但实际上通不通过2个缝隙不知道。从现象上来看的话，它应该是通过2个缝隙，不然的话向左转，然后向右转。发现那倒是了，但是我们现在就算是发现了，也没有办法证明它通过2个缝隙，只是猜测，只能推测，你观察不到。就是我们觉得这是物理的东西嘛，它是客观的一个没有生命的东西，它自己没有意识。按理来说不会随着我们的意识变化而变化，但现在证明了，它们好像是我们意识一种附属品一样，它就是总是拧着我们的意识，我们想看什么就看不到什么。就是突然发现一个客观存在的事实居然可以变化，而且随着我们意识变化，它反应比我们还更快，永远在我们之前，它能预料到我们想要看到的结果，而不出现那个结果。就是我们就是要看到它同时通过双缝，但就是看不到。这个实验就证明了未来可以改变过去，或者说这光子有提前预知未来的能力，它已经知道未来将要发生什么事情。那么这个现象呢，不仅发生在光子和电子身上，所有基本粒子都有这个特点。但是这个未来的发生也是在过去的时候就定好了的。对，你照这么理解也是，在那一刻已经定好，但那个时候还没有实施，只是有这么个想法，但这个想法已经被他知道了。而且这个想法是不能改变的了。就已经不能改变了。这没有什么意义啊。也不能改变过去啊。但是他怎么知道我这个想法了呢？这就是一个问题了，对吧？是我在发射这个光子的时候已经决定要在那个地方观测它，应该也算一个客观事实吧，就是你吃饭了就饿不死。你说因为历史决定了，所以未来不可改变，这也算因果吧？就算因果论了，对不对？但当然也可以这么去解释，这么去理解。电子这个东西，就是我们平常是认为它是个小球，因为我们去观测它是永远看到它是一个小球，一个小点儿。但实质上我没有在观测的时候，它不是小球，也不是小点儿，它是一片迷雾，没有形的一个东西。光子就是这个特点，就是没有看到它身上能量。在哪你不知道啊？而且现在还知道了这波粒二象性不仅存在在基本粒子身上，像原子甚至分子上面都有这个特点。就是这个双缝干涉实验后来用大分子做实验也都有这个效果。但是呢，这个基本粒子表现得非常明显，就用双缝就能表现出来，而大分子呢需要很多个双缝，它要经过多次的衍射才能出现这个效果。也就是说，有可能只要是我们人看不见这种东西，都会有波粒二象性，只是表现并不明显。就是越大的东西表现越不明显，越小的东西表现得越明显。如果分子结构是非常大的结构，只要是我们看不到的东西就有这种现象，就说明什么？就是在宏观上，我们虽然看不到类似于微观世界的这种未来改变过去或者主观决定客观的这么一个现象，但实质上有可能只是我们没有办法去观测的，因为我们只要看到它就已经确定。就好像他们将来去月球那个例子，就说月球在那儿是我们看到在那儿。如果我们全地球人都没有看月球的话，说不定月球它就不在那儿。而我们有其中任何一个人一看到它错定在那儿，你保证什么？就是你永远只能看到月球的样子，你看不到它是迷雾状的样子。宇宙也是一样的，这遥远的星系在我们用望远镜看到它们之前，它们有可能就是不存在。只有我们看到的时候它就突然间存在了。你也无法证明我们在没有看到它之前，它是否真的存在。那么这个现象由物理学究竟怎么解释呢？目前主流的这个态度就是认为微观世界有可能就是这样的我们虽然很难理解，也和我们的直觉完全不同，也用宏观的物理学无法去解释的，但是它就是这样的。于是呢，专门建立一个量子力学来说明这个现象就可以了，不是解释它的现象，而是对它进行描述，对它进行说明而已。有没有道理，这个不重要，这是主流的态度。但是呢，这个态度非常不科学，科学是追求道理的，就是追求其中的原理的。那么，如果非得用我们已知的一些想法和理论去解释它的话，就有几种可能性。第一种可能性呢，就是真的是主观决定客观，还不能完全证明说
啊，对，就是有影响的。当然。RBN Online 是一款沙盒类 MMORPG， 你将在其中谱写属于自己的故事，而非齐军既定的道路，探索一个广袤开放的世界。你的一举一动都将影响到 RBN 世界里由玩家驱动的经济体系。每一件玩家们精心制作的装备，都来自大家亲手采集的资源。你的配装将会定义你的角色。只要简单的更换装备，就能从骑士转变成法师。深入地下城，发现与其中危险同样惊人的财富。返回你的私人岛屿，放松一下，在那里你可以建造家园、种植庄稼以及饲养动物。拿起鱼竿，直奔RBN 的江湖河海吧！加入工会，共同游玩，参加大规模的玩家对战，将世界的一部分纳入你自己的囊中。这就是 RBN Online。怕跑不完了，你不用中路跑。哦，谢谢。